广东的疫情控制得特别好，所以的话呢，我们的客人其实还是对就是蛮愿意出门的，也蛮愿意到这个线下来体验的。消费者的消费信息非常强了，我觉得这个也是得益于整个防控疫情的形势做得好，商场客人的新增速度也是非常喜人的。